记者张勤腾苗栗报道，苗栗县铜锣工业区自强大排年久失修，有多处基础破损掏空，严重危及两侧农地及道路设施，以及中心工业区周边道路急需改善。苗栗县政府向中央争取前瞻计划，各获中央补助3500万元及1777万元，将改善铜锣工业区连外道路及排水。中心工业区将强化道路运输功能，改善工业区环境及交通安全。苗县府工商发展处长黄志群指出，铜锣工业区自强大排约40年前采用细软石结构施作，目前已风化老旧，加上历经多次豪大雨洪水冲刷，造成多处基础掏空，严重危及两岸农地、工业区建筑物及道路安全。此外，通往铜锣工业区的自强路两侧人行道破损修补多次，以崎岖凹凸不平，容易造成行人绊倒意外，且两侧木造栏杆有4处以上扶手损坏，严重危及行人安全，地方人士要求改善，声浪高涨。黄志群指出，苗县府将两工业的灌排及道路改善计划向中央争取前瞻计划补助，其中铜锣工业区连外道路及排水改善计划获行政院经济部工业局核定补助3500万元，中心工业区道路工程改善计划获1777万元。